大家好，我是何医生，关注何医生健康挂科。很多人啊担心自己以后啊会得老年痴呆。那么说起这个老年痴呆啊，主要的这些表现呢啊，比如说老年人会变得敏感多疑，对身边的人呢和事呢产生不信任。那很多以前会做的事情呢啊，现在不会了啊，比如常见的这种电饭锅啊、洗衣机。总是要反复的去啊记忆是哪一个按钮啊才能够开机，那么总是会忘记啊要去按哪一个按钮，那么常常呢会突然之间中断某一个行为，然后不知道接下来要做什么，那么正在找钥匙的时候，突然之间啊又穿鞋出门了，所以呢很多人啊都非常担心啊，那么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老年痴呆的三个主要原因，还有就是六个有助于保护我们大脑的食物，希望大家认真听，听完呢转发给家里人，一起来去学习一下。那首先呢，我们讲老年痴呆的三个主要的原因。第一个呢，很多人都不知道的，那么就是大量的吃油炸食品，很多油炸食品，还有这些膨化食品，它们当中都含有这种硫酸铝钾，还有硫酸铝铵等等这些蓬松剂。那如果是吃了太多含有这种蓬松剂的食物呢，很容易啊就损伤我们的脑组织，可能会导致老年痴呆的发生。那么这一些食物当中，在高温的这种加工状态下，会使食物当中的B 族维生素受到损伤，而 B 族维生素呢，它又是预防老年痴呆的一个重要的营养素之一。在2020年7月份，发表在《柳叶刀健康长寿》杂志上的一项研究，这一项研究就显示，中年的时候，高水平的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与10年以后患痴呆症的风险增加有关。那这个油炸食品当中啊，如果吃的太多，那么也有很可能啊会导致肥胖，导致血液当中的胆固醇增加，导致这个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增加。那还有其他的一些研究也表明啊，有这种与20到49岁体重正常的女性相比，超重的这些人，他老年痴呆的风险会增加82%，肥胖的人老年痴呆的风险增加145%，而在20到49岁的男性人当中，啊，肥胖，那么70岁以后得这个老年痴呆的风险增加147%，那么50到69岁才肥胖，那么老年痴呆的风险会增加100%，所以油炸食品吃太多导致这个肥胖，那么同样啊，也会增加老年痴呆的风险。好，第二个啊，很常见的一个原因就是久坐不动。那现在很多上班族啊，在电脑面前一坐就是一整天啊，那么坐姿保持1小时，血液集中在下肢，那么循环这种减弱，脑供血不足，缺氧啊，容易导致头晕，情绪还低下。那么这种情况下呢，还会降低我们思维的一个活力，那么这种情况就是老年痴呆的一个重要的因素，重要的原因。好，那第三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不爱动脑。那如果平时啊不爱动脑筋，那么啊很少去跟其他人进行社交，那么大脑皮层的受到的刺激啊就不多。那么越是上了年纪，大脑的刺激越少，那么就越容易导致大脑的退化，那么老年痴呆呀，发病率啊就会越高。所以除了多动脑、多运动、少吃油炸食品这些来去预防老年痴呆之外呢，还有什么能够保护我们大脑的一些食物呢？那么下面呢就跟大家分享6种有助于保护大脑的食物。那么其中三种呢是水果，那这三种水果呢都对我们大脑有不错的这种辅助的作用。那第一个呢就是龙眼，
那龙眼当中啊，还有丰富的人体所必需的啊微量元素，其中呢就包括像铁啊、钙啊、磷啊、钾啊，以及多种氨基酸等等。那现代研究就发现，龙眼中还有的这种尿嘧啶，还有腺苷是人体必需的，还这种核苷类生理活性成分啊，更具有这种促进细胞的脑细胞的这种增长啊，消除大脑的疲劳，增强记忆力等等这些方面的一些功效。在中国中医其实很早就发现了这个龙眼，它是能够补血安神健脑益智，那很经常的作为一味中药来去治疗心脾两虚导致的失眠导致的健忘。好，那第二种水果就是蓝莓和葡萄。蓝莓和其他一些深色的莓类是富含花青素的，那这是一种植物抗炎和抗氧化的物质，能够抵抗炎症还有氧化应激，有助于延缓大脑的衰老，还有就是神经退行性疾病的发生。那有动物实验就研究就显示啊，蓝莓呢是可以提高记忆力的，延缓短期记忆的这种丧失。那法国和加拿大的研究人员也发现，葡萄和蓝莓当中所富含的这种多酚类的化合物啊，可能对60到70岁的老年人改善记忆力衰退啊是有帮助的。好，第三种水果就是橘子。研究显示呢，当我们血液当中的这种同型半胱氨酸啊含量特别高的时候呢，发生这个痴呆的机会呢会明显增加。那同型半胱氨酸在代谢的过程中有一个克星啊，那就是叶酸。那这个橘子呢就是富含这个叶酸的一个水果。那每天如果是摄入200到400微克的这种叶酸，是对我们身体是有非常大的帮助的。那除了刚刚讲的三种水果以外呢，还有什么其他的食物也是有利于保护我们的大脑呢？好，接下来聊第四种食物，就是核桃。核桃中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有研究就表示，核桃提取物可以提高海马和皮质区啊这两个区域的这种胆碱能系统的活性，那么从而呢发挥防治阿尔兹海默病，也就是这种我们平时说的老年痴呆的啊这方面的作用。那核桃内还有这种有效的物质，可以通过调节海马中的脂质过氧化水平来去对这个认知功能下降来去起到改善的作用。但是呢我们说核桃，很多人说核桃因为它长得像大脑所以它才补脑，这其实不是这样的，确实刚刚提的啊，主要是因为它的一个有效的成分。那么第二个就是说，从中医角度来讲，其实核桃是具有这种补肾的功效的。那肾为先天之本啊，主骨生髓，而我们脑呢是髓海，那我们通过补肾啊就能够健骨，能够啊补髓，所以呢通过补肾来达到这种啊补脑的一个效果。好，接下来聊第五个食物，就是绿茶。安徽农业大学的研究人员还有中国科学技术大学的研究人员啊相互合作，在这个分子营养学和食品研究这一个期刊上就发表一个研究。研究就表示呢，绿茶呢是可以预防和延缓老年痴呆的啊，他们通过这种啊动物研究啊就发现，其实呢喝绿茶啊对于改善和我们大脑的一个认知啊，延缓老年痴呆啊，改善学习记忆能力等等都是有一定的作用的。那么美国普渡大学研究也发现，经常喝绿茶的话是能够增加这种脑细胞啊，维持大脑血管健康的这方面的一个作用，对于增强记忆力啊，缩短大脑反应时间等等都是有一定的作用。主要呢就是因为绿茶当中呢还有丰富的多酚类的抗氧化剂，多喝绿茶的话有助于预防老年痴呆，所以大家呢可以养成喝绿茶的习惯，来去降低我们这种患这个老年痴呆的风险。同时呢喝绿茶其实对于血脂的控制，
对于预防心脑血管疾病也是有一定的作用。好，最后一个食物，也就是第六种食物，就是鱼类、鸡蛋等等这些优质蛋白。那对于保护我们大脑呢，是有非常不错的作用的。所以大家平时饮食呢，在均衡的基础上，要注意啊，要摄入这种优质蛋白。那当然呢，我们也要配合适当的运动，比如说散步啊、太极拳啊等等。那么子女呢，也要经常呢去倾听家里老年人的心声啊，多跟家里的老年人交流，了解他们喜欢什么，经常带着他们出去参加一些团体的活动，有时间呢还可以带他们去环境好的地方去旅游啊，去散步，去运动等等，这些都是非常好的一些方法。好的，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关注回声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